多岁。天王之王经典再现，男神演罗四海重出江湖。我们就是想找你来对付日本千霸，张烈就是千霸的化身。你们想用我千王来斗千霸？小千王雷利异军突起，你坐着手脚。嗯，我妈说过，打牌作弊，生孩子没屁眼。上海滩头风云再起。既然今天罗四爷你来了，在下想好好的领教一下。千王千霸，狭路相逢。我有四条酒。同花顺面，你说话。小汉，计中有计，局中有局。肯定你的任务是最危险的，我要张烈乖乖的把密码交给我。谢贤、陈观泰、汪宇领衔主演，亿万导演王晶首部千王系列电影《千王斗千霸》。你赢了我，就可以成为千王之王。